后来哦，还有台湾的传奇球星要到美国职棒大联盟来担任着开球的嘉宾。美国时间8月7日，由圣地亚哥教士队所举办的台湾日，将由兄弟象队的真球星陈奕迅来开球。陈奕迅生涯摕到4卡的冠军手指，3座的年度 MVP， 也就是上有价值的选手，佮摕过3届的圣斗王，摕过2座的金手套奖等等。这活动的发起人戴宇成教练伊讲，这是教士队成立56年以来第一届举办着台湾日，邀请到台湾棒球史上上伟大的投手之一来开球，希望会当唤起着老一辈的球迷对台湾棒球的记忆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